今天不发狗我改造了，晚上开车正好路过之前小狗埋葬的地方，当时还给它放了一个玩具小熊，不知道还在不在。走，跟我一起去看看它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就在这个路边，就在这里了。看来小熊还在，貌似也没人来过。给它放点好吃的吧。这荒无人烟的地方，也不知道它是不是很孤独。给它放个烟花吧，希望它在那一边能够过得快乐。现在有来福来财陪在我的身边，也希望你在那一边也有一个好主人。